家人们谁懂啊？秋冬干燥起皮，气喘口干喉咙痛。听我一句劝，你需要一台好的中央空调调整你家气候。走，去体验一下。选中央空调看3点：一、够舒适。首先，制冷制热速度要快，搭配3D 气流风口，环要送出自然风，人体感受才舒服。2、能抑菌，要选抑菌翅片，内机换热器制到56度高温除菌的，吹出来的风才更健康。最好再搭配一个净化模块，室内的脏空气也净化了。3、要智能，能主动调节空气温湿度、清新度的空调，你见过吗？它就像智慧大脑，随时联控全屋空调、新风、加湿等空气设备的舒适状态，再也不用亲自下命令啊。这是哪款啊？国产实力品牌，还是新推出的5G Plus 荣耀家中央空调，只需要提前设置好理想状态，它就会主动管理你家的空气，温湿、静养、风听6维响应，家里空气状态手机 APP 就能看到，还可以远程操控。外机采用东方美学天圆地方的设计，不仅颜值高，还抗噪，零下15度也能稳定制暖，真不错。